我们烤的半只羊可以刷酱了，弟弟推进去再烤它一会儿就熟了。嗯，我们烤的羊排、羊腿熟了。嗯，看这烤出来的颜色，水上来了。个。哎，好嘞，我们上桌。 我们烤的这个羊排和羊腿撒上这个烧烤料，味道肯定没得了。我们先吃羊排。来，苏亚弟弟。嗯。嗯，味道大拇指呀。那不挺好。来，百三弟弟。嗯。 嗯、感觉上来了个，哥，太好吃了这个，确确实实味道美滋了。嗯，来再吃羊腿。嗯，来吃羊腿。嗯。 喝喝茶，嗯。吃这个后腿，嗯。来，吧，子。嗯，哥，这味道干啥都不知道。我烤的羊排和羊腿，弟弟们都爱吃，这不挺好吗？